谁可以看？我身上，我身上。你们欺负我是不是？我这个空调今天收尾了哈，从昨天做到今天，你看现在是做的特别的完整啊，以后再抽你水饺我就不用担心热的，特别的方便。之前没有装这个锂电池的时候，我一直担心我的原车电瓶不够用，现在装了这个锂电池之后，我就再也不担心我的这个电不够用了，我就实现了空调自由。我装的这个空调呢，是得到了阿美姐他们的认可啊，所以呢，我装的是跟他们一模一样的。以后在天气热的地方我都不用担心了。但是呢，有了一个好的空调，可能还需要一个好的锂电池。我装的锂电池呢，就是这一款了，我已经装了很久了。今天空调装好了，我就把它安排上了。我这一款是跟马子哥的一模一样的。有了这一款锂电池是特别的方便。我选择了这款锂电池啊，不仅能减少燃油的消耗，还无噪音，晚上睡觉都特别的安静，也可以睡个安稳的觉。你们看看谁来了啊？熟悉不？蜗牛哥，蜗牛哥，带你去兜风来。好，行。这能带得下不？开玩笑。哎，这不要叫什么蜗牛哥了，叫他老蜗，他姓蜗。行好，那为什么？行。是因为我年纪比你大吗？那叫小蜗牛。叫声哥就行了。叫蜗牛哥好了，我都。对啊，我还觉得我自己很年轻的。本来就年轻嘛，你看。谁要年轻一点？那肯定是蜗牛年轻一点，蜗牛更年轻一点。我都说蜗牛年轻，不要欺负我了，我看起来这么老是吧？老这么老。蜗牛是00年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10后的。24岁。这么年轻哈，你看今天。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你们最近看户口吗？我给看了。哎呦，行。这样说话我好开心啊！真的，你太会讲话了。跟在一起真的好愉快，我知道。他们来了好几个人哈，就大炮辉你们一起来的。在哪里啊？哎呀，嫂子，哦，嫂子，全部都来了，他们全部在里面。今天上来吹空调嘛？我不好意思啊。我来，滚！不要害羞，下去。哎，这么凉快的地方是吧？还有美女在这里面是吧？你不好意思，他们硬推你上来。嗯，对，我好意思。你脸皮厚，你脸皮真厚，我脸皮最薄。大炮哥上来吹空调。来嘛，一起吹嘛。不要吹嘛，吹什么？吹空调。吹牛。你想吹什么？你真的是你想吹什么？你这个小伙子思想一点都不觉悟。正他。推我干什么？我吹空调，你想吹？吹牛吹空调，你别瞎说啊你。人家小子是不好意思，你们是抢着要上来，你们是去小子收拾。不是媒体在上面吗？上来看一下嘛呀。上我门打开，那你要揍我走了。哎，没事，你不怕小子倒是没事。今天种了这个空调啊，正好让他们来感受一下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这个空调还挺好的，以后你可以睡觉就睡在这里了。对，就睡在这个中间哈。噪音非常小。你注意点，以后尽量少上他车上来。小子啊，小子上来，你上来说实话。一个让我下，一个让我上。说实话。你是人家是网上传的那个你是对这有意思吧？有没有意思？他一肚子坏水，我操！你走吧走，你不配，你不配，你们不要这样说，人家小子都不。他不配，知道吧？不配吧？走了，去吃饭喽，